前擦鼻涕，后嘀咕，后嘀咕，后嘀咕。哇，这裤好漂亮呀！它也撵上了。Hello， 上车了。哦，美女先起来了，等着啊！谢谢爷爷，拜拜。好，宝贝。这肠我咋吃不够呢？博宇，叔叔要一个白色的盆。进来吧。我个太大了。哎呀，这玩意儿咋掉的？重掉的。哎，你就在这看吧啊。这里还挺暖和呢。小姨，你快来，这还不上来，我都等不及了。还嘚瑟不了？你还上来吐泡泡不？爷爷，你帮我装好，帮我这小鱼装好。啊，行，我给你装好，俺们再给你做好两个啊。林树别洒了啊。谢谢。不用客气。爷爷，拜拜，我走了。这雪咋越下越大呢？我想要一个这个小老虎，几块钱1节？35。对，真便宜啊！我想要这俩。那你有钱吗？有。来吧，像这里吧，这是小宝要买的。哎呦我天！哎呦，70，你有付款码吗？我给你个现金，大飘飘。转你30，放包包里面。拜拜，祝你天天开心。谢谢你。来吧，拜拜。拜拜。这也太冷了，我得整点啥吃。阿姨，我想要一个烤肠。你想要一个烤肠啊？谢谢。你的钱在哪里呀？这里。在这里呀。给我现金。你有现金呀？你好厉害呀！你的钱不够，要10块钱，要10张。一个一个的。啊，一个一个的，是不是正好？拜拜，宝贝。拜拜。拜拜。我要尿了。哎，对，非常棒。哎，1、2，加油！好，上手动。你看，这块还有个漂亮的小房子。你好，我也要寻宝。这里这个雪山里，只要你摸到雪球，我们就可以给你送礼物。我找到了，小优找到了。这么厉害！我帮你打开看看里面有没有纸条。好，这是上吗？给你的是这个我们松达的婴儿山茶油特护霜，冬天换季的时候你在室外玩，然后小脸蛋不是会很干燥很冷吗？我可以给你涂一点，你可以试一下。可以。像是我们松达这个品牌，它是有34年的品牌历史背景的，然后我们的这个产品呢涂在你的脸上的话，它也是能够给你锁水保湿的。好了，以后出去旅游也可以一直带着。好，谢谢。不客气。拜拜了，我走了，小姨。拜拜。你好，老板。你好。我想要一个小蛋糕。没有小蛋糕，是面包，18一个，要不？要。我给你一个大飘飘。你有钱？哪儿那大飘飘？给你面包。谢谢。谢谢。这面包可真好吃。小姨，我走了，拜拜了，祝你天天开心。奶奶，有没有我能穿花棉袄？你找一个啊，你去试试呗。行。你冷不冷啊？不冷。不冷啊？哎呦我的妈！哎呦呀，太小了。太小了。绿的好不好？行。哎呀，这个行，对吧10块钱。38。我给你这巨大的飘飘。这大的飘飘啊，你有吗？有这儿呢，几块钱来着？给10块钱。太少了，10个。好了，够了。还挺好看的呢，我穿。好看。拜拜，我走了，祝你天天开心。谢谢。这奶奶说话还挺说话的呢，上回我来还没有，这回有了。